要想从此过，留下买路钱，留下包袱，俺便饶你性命。如若不然，反复无情。什么人竟敢在此拦路捡经？哈哈，如若说出来，吓碎你心胆。老爷就是黑旋风。啊，你是哪里的黑旋风？嘿嘿，老爷就是梁山上的好汉黑旋风李逵。啊，哈哈哈哈，屌。留下包袱。哼呀，你可认得你家爷爷吗？俺才是梁山上的好汉黑旋风李逵。娘的，假的！爷爷饶命，爷爷饶命啊！你竟敢寻爷爷的名字捡金害人，饶不得！哎呀，爷爷，爷爷，爷爷，饶命！只因爷爷名震四海，鬼神也怕，因此盗用爷爷的名字，将单身客商吓跑，实不敢伤害人的性命啊！你辱骂了爷爷好名声，劈了你！哎呀，爷爷，杀我一人如同两人呐！此话怎讲？小人叫李鬼，在前村居住，本不敢捡净，只因家中有90岁老娘，无法养活。老娘，因此单提爷爷的名字，如今杀了小人，家中老母定是饿死无疑了。三年了，你家有老娘，可是当真？你要不信，你挖开心看看。硬把你做成肉酱，走。俺是过路人，这肚中饿了，寻不到饭食店。
俺给你一罐足钱，弄些酒饭吃吃如何？饭倒是可以做些，这酒嘛，没处去买。嗯，行。那就请吧。大嫂啊，饭菜要多做些。好，俺肚子饿得正发慌了。好，这就做吧。这好衣服嘛，是借来的。大嫂，有没有剩的饭菜啊？哎呦，不巧没有啊。我说客人，做一升米的饭，够了吧？不，三升。啊，三升。嗯。有酒，想必你是海量了。快做饭吧。客官，你从哪儿来啊？又要上哪儿去？休要叙饭。我险些见不到你了。今日晦气，你猜我碰到谁了？谁？詹旋风，李逵。啊！那狠驴砍了我一朴刀，还要杀我呢。那你怎么还活着呢？李鬼啊！啊！新鬼追巧。我说家中有90岁老母无人赡养，那狠驴倒信了，给我10两大银，让我回来奉养你。拿来。哎，我怕他醒悟过来，便在僻静处睡了一觉。拿来。可谁又知他，哎呀，10两银子挨一刀，划得来。哦，就是他。正是啊，我先出去躲避躲避啊，等他走了我再回来啊。哎，亏你还是个男子汉呢，这一刀之苦，万般惊吓之仇，你就不报了？哼，这送上门的财路咱能不要？那依着你呢。咱们家里不是藏着药和酒吗？何愁他不落在咱们的手中？你不知道他厉害呀。哎呀，好了好了，你先在这儿等我，等我麻烦了他，我就来叫你。咱们呢，夺了他的银子，搬到城里去住，岂不享福快活？哎，好。还在里间屋。嗯，
客人，请里间屋里吧。嗯，请。嗯。这屋里啊，洁净些。嗯。客人，请喝酒。大嫂，不是无处买酒吗？要不是说妇道人家嘛，心眼小，怕客人拿不出钱，有点割舍不得。嗯，既然客人给了一罐足钱，哪能怠慢了客人呢？快喝吧，快喝吧。俺们山里啊，没什么好吃的，慢待了。好酒，好酒。客人呢？这酒啊是自家酿的，不比城里差。嗯，你尝尝。来尝尝啊。哎，来来尝尝。喝吧。大嫂，喝吧，快点饭吧。端吧。客人，你喝醉了。客人，到床上去睡吧。客人，狗命吧！哼，饶了你，你却来害你家爷爷的性命。如今你再生出个娘来，俺还给你银子。爷爷，银子如说不还。嗯，留着你再去祸害路人。来来来。
哎呦，姚安！臭婆娘！回来了，谁？你再说一遍。娘，娘，铁牛回来了。铁牛，铁牛，你在哪儿啊？铁牛，铁牛，娘，你的眼。孩子，娘向铁牛哭干了眼泪。瞎了双眼啊！不，铁牛，铁牛，娘，你看看，娘，你看看，娘，你看见俺了吗？看不见啊，一点儿也看不见啊！哎，铁牛，你又走了。铁牛，娘，铁牛。孩子，你，铁牛，铁牛，别哭，别哭。孩子，你真是铁牛啊！我是每一晚做的梦吗？但是我不见了，娘。这不是梦，不是梦啊！娘，你摸摸头上这块刀疤，娘，娘，你忘了？我小时候，你教我唱的歌。
没有接你走，是享福。接完走。啊，儿啊，你如今在哪儿啊？哎呀，如今铁牛当官了。当官了。半个大字，官府里如何容得下你呀？娘，俺做的是武官呐，整天习武练功，这啥当官？啊？什么？是当官了。当官，如此好事，哪能摊在我们穷人头上？娘，俺是当官了。娘，你摸摸这大银子。你个，娘，你摸摸衣服，摸摸，是当官了吧？铁牛，你成亲了吧？还没呢。那谁给你缝，谁给你补，谁给你做饭呢？为何还不去呀？娘，你别急呀。娘，咱们走吧。那如何走法？俺背娘到前镇，再取一辆车给娘坐。铁牛。啊。这些年月，多亏你哥做长工，省下饭食给娘活命，还是等等你哥哥回来商量商量吧。娘，别等了，俺和娘走得越快越好啊。为何这么急呀？哥。哦，你哥回来了。啊，你哥多年不见了，铁牛叫你受苦了。大孩，你兄弟回来了，你看你怎么。娘。大孩啊。娘，吃饭吧。回来是接娘。你回来干什么呀？铁牛如今做了官，是来接我的呀。娘，你休听那放屁。当初他杀了人，是俺披枷带锁和娘您受了千万的苦啊。如今听说他和梁山贼人一起劫了江州法场啊。啊，他眼下官府正出3000贯钱捉拿于他呀。哎，还要捉拿我去见官府，俺这头都快磕出了血呀。央求俺做工的财主上下打点，才算免了杖击下牢啊。倘若俺要坐了大牢，俺娘可如何活呀？娘，哥，走，跟俺一起去求求财主，咱到官府去投状自首，就是苦上他几年，还能保得住活命啊。走啊！如何是好？好，你不为俺，不为你，你还不为咱老娘啊？你还要咱苦命娘的命啊？你给俺走啊！哎呦，大哥，使不得啊！哥，跪着活命不如死。俺李逵绝不做辱没梁山的负心人。你，好，你不去，我去。哥，达儿，哥，达儿。哎，
行，咱们快走吧。你要把我带到哪儿去啊？娘，你只管走吧。娘，娘，走吧。铁牛，门还没关呢。娘，顾不得这许多了。铁牛，你哥哥还没回来呢，等等你哥吧。娘，咱们快走吧。铁牛。天堂，娘，他那里有许多好兄弟，天天大块吃肉，大碗喝酒。喝酒，娘可是不会喝酒。那娘吃肉吃活鱼，还有鲜虾，天天过年。娘，你放心的，快活快活吧。好日子，死也一族了。哎，娘，你还能活一百岁来。对对对，我还要娶儿媳妇，抱个大胖孙子呢。铁牛，歇歇吧，娘口渴得厉害呀。娘，俺就去寻水来。哎。娘，到了岭上了。
你快歇歇吧，可累坏我儿了。不累，娘，俺去寻水。 别凉着了，不怕。娘，哎，顶上没水呀。娘，你耐心等在这儿，孩儿起水就回来啊。 娘，拿着荷包啊。 儿啊，快去快回！哎，娘，俺就回来啊！哎。